单纯人性的恶，尽管看起来觉得惊心，其实并不可怕，因为但凡有正常理性的人，都能够做出正确的判断。就像重庆那位男子为实现再婚目的，不惜将一对亲生儿女从高楼抛下，谁都会发出恶魔在人间的斥责。然而，制度造成的恶，因其以日常化甚至平庸化的面目出现，导致人们普遍的不加提防，所以具有高度的传染性。纵观20世纪的浩劫，几乎都是由制度性的恶造成的。恶劣的制度加持人性的黑暗，一再的酿成难以想象的悲剧。您刚才看到的这段话是清华大学教授劳东燕在今年1月29号写的一篇文章里说的话。这篇文章的名字叫做《直面真实的世界》。咱们今天就来聊一聊劳东燕教授。他的微博前几天被清空了，当然我们也并不知道他这个清空是主动清空的还是被动清空的。他的微博是今年2月29号注册的，到他前几天清空，实际上一共只有半年左右的时间。要想理解劳东燕教授我觉得有3篇文章值得一读。第一篇呢是2016年他在清华大学法学院毕业典礼上的一篇讲话。2016年的时候，劳东燕教授刚刚获得清华大学的法学院的教授，正是意气风发，所以呢，清华大学的毕业生，在毕业典礼上，他做了一篇演讲。这篇演讲的标题叫做“努力成为一个不售货的人”。他在这篇文章里都讲到他说法学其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是解释。受过法学教育的人，可能面对同一个法律的条款，跟别人理解不一样，解释能力也不同。但别忘了，其实法律背后更重要的是一种法治的精神。所以他讲到他说任何主义其实都有很强的蛊惑性。如果我们本人不能成为一个具有反思能力的人，就很容易成为一个售货的人。说白了，这话听起来有点反动，对不对？你想想，你这主义是指什么？你肯定指的不是说那古代的天下大同的主义吧？你指的也不是说资产阶级那些主义吧？我猜很多人听到这个话，肯定会理解为你不就是讲马克思主义吗？列宁主义、毛泽东思想、邓小平理论，这个科学发展观是吧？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嘛，对不对？所以呢，其实他这个观点就是提醒我们每一个受过大学教育的人，尤其清华这些学弟学妹们，应该面对我们当今现实中间的政治宣传或者是国家意识形态，有自己的反思能力。这是他在这个演讲中间讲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观点与此同时，他也就讲到了每一个法律人学完法律之后要守住共同的价值底线。所谓守住共同的价值底线，他的观点就是说，在法治和人治的分野上，其实没什么可争论的，就是应该坚守法治的体现，要看到这个国家真正发展的方向，并且参与这种发展方向。对于中国来说，发展方向是什么？就是应该推动中国的社会不断的朝法治化的方向发展。最终他也讲到了法律本身是一个非常非常强的具有技术性的这样的一个服务，但更重要的一点，这种技术性的服务最终要服务于法律本身的价值观。第二篇文章是2020年1月1号他写的一篇文章，标题叫做做一个善良而较真的人。这篇文章里头其实他讲了他自己怎么走上法学道路的，这个法律道路的本身最终又如何变成他自身的这个经历他在这篇文章里讲了一个故事。他讲到就是《我不是药神》的这个电影。大家都知道，这个电影的原型是一个叫陆勇的人。这个陆勇自己得了白血病，当时中国的治疗白血病的药物非常贵，他呢就辗转打听到印度有人生产这种仿制药，他自己购买了之后呢，又帮助了其他病友也买了一些仿制药，结果就会被我们的检察院以买卖假药罪给他抓了起来。后来公众就不干了，因为他这个人其实是救其他人，对不对？但是按照法律规定，在我们国家规定，这个药如果在中国没有批准，就是假药。那倒卖假药就属于触犯刑法的行为，还处罚得很重。后来呢，有一个电影导演就根据他的经历改编成了《我不是药神》这部电影。这部电影当时上映之后，在中国社会影响很大。后来法律就因此而修改了，就是把这种仿制药和一般的假药分开了。所以劳东燕教授在这个文章里头讲到了，他说你看，通过大家共同的努力推动了一项制度的变革，
所以呢，他就讲，他说只要是我们能够改善的社会的这种机会还在，每个人都不应该放弃这种努力。这是第2篇文章。第3篇文章就是我开篇讲的那篇文章。这篇文章的名字叫《直面真实的世界》，发表的日期呢是今年的1月29号。其实他这篇文章也相当于是对2021年做了一个总结。在这篇文章里，他跟前2篇文章的那个情绪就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充满了绝望、苦闷和彷徨。绝望是什么？他在文章里讲到了，他说有产妇在医院门口坐等流产，有山东的镇党委书记面对上访的人说，我有100种方式，我100种刑罚的方式我去收拾你。有河南的县委书记说，春节回家的人，这些人叫恶意返乡，有可能我会先把你拘留。他说啊，这些人呢，他的错误啊，其实只是把他们长期以来一直在做而不方便说的事情一不小心说了出来，但其实就是中国的社会现实。所以他表现得非常迷惑、迷茫。迷茫什么？有2点。第一点就是他发现啊，自己写了很多学术文章，但其实这些学术文章对法律实务其实没什么影响。你写再多的学术文章，凭个职称而已，但是对现实中间的法律实务有影响吗？没什么影响。第2点，他发现努力没什么意义。为什么？当一个人的努力可以获得回报，这个社会能够获得改善的时候，我们才会不断的努力。但是当你的努力总是得不到回报，总是无法变成社会改善的时候，很多人就会怀疑自己努力的价值。这是他的苦闷和彷徨。在这篇文章中间，他也在反复在讲啊，就讲那到底应该怎么办呢？他甚至说，面对无穷无尽的以国家的名义对现实的这样的一种公民自由的限制吧，他其实就是说，我们每个人都在不断的退让，不断的妥协。他甚至都有点鄙视自己。为什么？因为他说人要活着嘛，总是需要一点最基本的尊严，而不是仅仅活着而已。如果就是不断的退让，就是不断的忍让，那这种活着还有什么意义呢？他这篇文章出来之后啊，2个小时就被删了。删了之后呢，他的公众号啊就不能再发言了，就被禁言了。那么于是在1个月之后的2月29号，他开了一篇微博。他此前啊他是没有微博的，但是由于劳东燕教授呢在法学界影响比较大，所以他的微博一出来啊，马上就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粉丝数增长的也挺快。前一段时间已经有40多万了，半年的时间啊。在整个他这半年的微博之旅中间，他基本上参与了这过去半年里比较重大的社会事件。当然他是从法学的视角啊去关注这些内容。比如说他刚上微博的时候就赶上了丰县事件，丰县的铁链女事件。在铁链女事件过程中间，他就发现啊，他说我们国家对拐卖妇女的法律惩处啊，主要是针对的是你是不是有人身强制。就是说你如果没有人身强制的话，法律一般不惩罚，但是如果你有人身强制的才处理。他觉得非常荒谬。为什么？因为买卖妇女本身肯定就违法了，你不能说买卖的过程中间你没有人身强制，这本身就不处罚。这就像你比如说现在我想买一个奴隶，这奴隶也愿意啊，这个过程中间他是自由奴，他愿意，那这个时候可以买吗？买卖的行为犯法吗？显然是犯法，对不对？因为你买卖行为本身就触犯法律了。但是在买卖妇女过程中间，我们国家的法律规定，你只要没有人身强制，一般不处理。他觉得这非常荒唐，他觉得应该改变，这是第一件事情。但他发表了第1篇文章之后，他的微博就被禁言了，好像注册当天就被禁言了。所以作为一个清华大学的法学院的教授，他其实也没什么特权。5月份的时候呢，他禁言之后啊，他消停了一段时间，他又开始质疑北京市的公交车，开始搜集每个人的个人信息了。因为北京市的公交集团把大家的健康码啊跟着结合在了一起，他觉得不应该。其实他对公民的个人隐私啊，其实非常在意。在过去的几年，他一直在反对政府大规模的收集个人的信息，比如说网上实名制。当时搞网络实名制的时候，政府的理由主要有2点。第一点，政府你搞实名制可以让很多人减少，比如说辱骂他人呐这样的一个机会。第二个是减少诈骗的机会，可以很容易查到这是什么人干的嘛。但是劳东燕教授认为错。为什么？
他说政府大规模的收集公民的个人信息啊，其实增加了公民被诈骗的风险。为什么这么讲？因为你政府这些信息，其实你很难保证它不泄露。事实上，大家都知道这几年网上政府收集这些信息，公安后台的那些信息被泄露已经很多次了。不仅仅是泄露，说白了，你在网上花钱买，价格也很便宜，随时都可以买得到。我都试过，当然我不是说我试过去买过啊，我试过是指当时有人跟我讲通过什么途径可以买到这些信息，我还跟一个这样的人接触过，我说你可不可以买到？他说可以。他说你试一下怎么试呢？我说你试一试查我个人的一些信息，分分钟就把我的个人信息给查到了，包括我在网上的一些个人密码什么全都有，可怕吧？真的是非常可怕。所以劳东燕教授认为啊，他说当这些信息可以轻而易举的被骗子掌握之后，其实这些诈骗的概率以及诈骗的成功性大大增加了。大家想想是不是？因为很多骗子都是以检察院的名义、公安局的名义给你打电话，说你怎么着了，你犯法了，你违章了，然后你就开始让你怎么处理。但是你想想，如果他们要是不知道你的公民的完整的个人信息，其实他诈骗成功的可能性并不大。但是由于政府搜集公民的个人信息，导致了骗子诈骗的成功的可能性大大增强了。还有，他认为，包括现在生物识别时代，这个人脸啊，生物识别时代，公民的这些信息被搜集之后啊，一旦要是面临这个泄露的风险，这种风险是不可逆的。什么意思啊？因为你的生物识别信息其实没办法改变，它不像你网上的一个密码，你泄露了之后你改一下就行了。但是你想想，你的脸的这个生物识别信息，如果要是泄露了，被骗子给拿走了，你想一想，你能改吗？你能把你的脸改了吗？这改起来太难了，是吧？所以他认为这种风险不可逆。在这种情况下，政府随便搜集这样的信息，其实是非常可怕的。但是他反对也没有用。现在北京市啊，这个地铁已经开始搞生物识别进站了，很多普通的老百姓以为还挺方便，不用刷卡的就进站了，是不是？但你殊不知，在这个过程中间，你的生物识别信息被政府全部搜集去了。这是5月份的参与的第二件事情。第3件事情，唐山打人事件。在唐山打人事件过程中间，劳东燕教授发表了一个这样的观点，他认为啊，普通公民面对邪恶势力啊，在作恶的时候，他如果要想见义勇为，其实是需要一些制度施以援手和支持和激励的。你想想，真正有勇气像那个鲁提辖拳打镇关西那样的人，是不是？那毕竟是少数。在邪恶时代，他其实也敢面对这个邪恶的人就直接上手。普通人、一般人，他们如果要想见义勇为，其实是需要制度给他们保障和激励的。他知道这个行为之后，他可能会受到帮助、受到救济、受到支持。如果没有这个，你别指望普通人面对黑恶势力的时候都可以随随便便出来见义勇为。这是唐山打人事件。当然，他这个观点在网上很多人不同意啊，所以大家其实很多网上的小粉红说你这个劳东燕教授说的不对，所以他也遭受了第一次网暴。这是6月份的时候。8月份的时候呢，就是那个所谓的这个穿和服事件，就是当时这个南方有一个城市，不是有个女孩子在街上拍照的时候穿和服吗？是吧？我当时在节目里头也评论了这件事情，劳东燕教授也评论了这件事情。他的评论基于2个角度，第一个，他认为寻衅滋事是个口袋罪，随随便便就装进去了。第二个，他是认为这是多数暴政。为什么呢？你想一想，这个女孩子穿和服，很多人不喜欢，这可能是个社会现实。很多人都认为这个女孩子穿和服就是好像是媚日，但他说，多数人不喜欢就可以成为定罪的理由吗？如果要是这个理由成立的话，那买日本车的、买日货的、消费日本产品的，是不是就同样都构成寻衅滋事呢？对公民的个人自由的限制，必须具有目的和手段的正当性啊！如果没有目的和手段的正当性，其实这件事情不管有多少人不喜欢，都不能对这种行为施以限制。而且这种限制本身，即便目的具有正当性，还必须符合比例原则。所谓符合比例原则是什么意思？就是说没有比这种手段更温和的方式予以限制了才可以。当然他这个话其实也没什么人听，对吧？到了9月份的时候呢，
我特别留意到他对一个什么事件发表看法了呢？就是好像成都吧，哪一个女孩子啊，就是因为她当时要考研还是考会计师，这个考试的日期已经定了，结果他们的小区突然就被封了，封了之后她就出不去了。这个时候，劳东燕教授发了一个评论，他说其实未见得我们每一个人都需要遵守法律或者遵守规则。当你想清楚违反这个规则的后果之后，你其实可以违反规则。后来他还说，人其实最大的可悲不是没有人性，是没有兽性。什么意思啊？他说动物面对它的惩罚的时候，或者对它攻击的时候，它会反抗，但是人有的时候不会。为什么？因为人丧失了兽性，只有人性，人性值得尊重服从，但他失去了反抗的能力。所以他说人最大的可悲不在于失去人性，而是在于失去兽性。这段话我读解起来的时候啊，我觉得有点意味深长。为什么？因为劳东燕教授这半年的时间，他在网上基本上所表达的这个观点有两个。第一个就是我刚才说的，反对一般民众的这种多数暴政；另外一个方面，反对政府在疫情期间的各种胡搞。比如说，那有一个地方政府说这个你在疫情期间让你测核酸你不测就抓起来了，他说这是一种紧急状态。劳东燕教授明确说，这种紧急状态不是法律意义上的紧急状态，法律意义上的紧急状态是需要全国人大授权的，这是地方政府胡搞。但是他呼吁也没有用，说白了，人家该抓还是抓。最终你看到了吗？一个法学教授开始呼吁普通人，其实你未见得需要处处都遵守法律。在我想，他的内心呢，可能有这样一个想法：其实现在这个法律，它的功能并不是为了社会正义，并不是为了保护每个人的自由和正当权利，而是为了管理，为了让每个人都能够服从。而这种为了基于管理的这种法律本身，其实就是他说的叫以刑治国，并没有多少正当性。如果你其实在你可能的范围内不服从，其实也没有太大问题。这就是一个法学教授啊，在他微博被清空之前的最后的呼吁。不久呢，他就清空了微博。当然，我们不知道他这种清空之后，他的清空啊是被动的还是主动的。但是在我看来意义都不大，因为在他之前，贺卫方教授被禁言了，这个罗翔教授也主动退出了微博。那么这些法学教授纷纷离开微博，说明什么呢？在我看来，只能说明一个后果，就是我们这个社会啊，离法治本身越来越远了。你想啊，一个法学教授频繁被禁言，频繁被封号，无法面对公共事件进行一个正常的发言，那法律本身在这个社会中间的价值又究竟有多大？你还想不到吗？我猜啊，劳东燕教授啊，可能这半年的这种微博的参与啊，可能也充满了绝望。他此前2016年的时候那种意气风发、鼓励自己学弟学妹啊参与社会进程的那样一种精神头啊，其实在他现在的这些微博里早就看不到了。在他那篇文章里头讲到啊，他说政治啊应该成为少数人的职业，但是应该成为多数人的副业。什么意思啊？就是应该每一个人都应该积极的参与到这个社会的公共事务中间去，因为只有多数人参与到公共事务中间去，我们大家去讨论，才能形成一个真正现代意义上的政治。但是事隔6年，我相信他的看法肯定会发生变化了。为什么？因为第一，可能不允许你参与；第二，你参与有可能会寻衅滋事。不要认为现在的法律秩序会保护你参与到政治里面的那些最基本的权利。所以啊，他可能又重新回到了清华大学。不过我还是想说啊，劳东燕教授啊，他这些年写的文章，他在微博做的这些发言，他在公众号写的那些文章，他曾经照亮过一大批人，而这种照亮本身就一定有价值。他在文章里曾经说过，他说再猛的人呢，也强不过时运。意思就是说，你在这个时代你走不出去，这个时代不行，你可能就得接受。但我还是要说，只要我们每个人都发出声音，
哪怕是呻吟呢，也比不发出去强。